好了，可以看到目前呢，垦丁南湾的海边呢，放眼看去，蓝天白云，而且整个海面上呢，可以说是风平浪静、艳阳高照的情况呢，怎么看都像是好天气。不过可以看到呢，现在有穿着这一个红色背心的这个志工呢，赶到现场，要把这个戏水的民众呢驱逐上岸，也让目前呢正在海边的这一些家庭客呢相当的惊讶。没错，其实呢，在中央气象局昨天深夜11:30呢，就已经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，也因此呢，可以知道目前苏拉台风呢就在鹅銮鼻东南方约400多公里的位置，也因此呢，它的这个中心风速呢高达14级风，而且呢，瞬间呢阵风也高达16级风，就算是这个7级暴风半径呢，也有这个150公里，因此可以说是已经达到一个中度台风上限的台风，所以呢，民众仍然是不可小觑。不过呢，由于目前呢，在今天恒春半岛一早的这个天气，除了相当的晴朗之外，根据中央气象局的资料呢，它的这个现场的风速只有约4级风，而浪高呢也只有大概0.5公尺，也就是说连1米高的浪都不到，所以呢也让大家特别的容易松懈。因此呢，其实也要提醒民众，除了要防止这一个台风，要提前做好台风准备之外，事实上可以看到现场的气候呢相当的炎热，也因此，这个中央气象局也提醒说，目前的海温条件以及垂直风切的这个是属于比较小的，容易出现背风沉降的高温，因此呢，南台湾的高雄、屏东以及东部的台东地区呢，仍然是会出现36度以上的高温。所以呢，民众除了在做防台准备的情况呢，也要严防这个高温造成身体的不适。而最快呢，大概在中午左右，有可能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。所以呢，目前在南台湾的民众仍然是不可小觑。主播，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